呀妈，这啥绿宝石啊？这变成黄宝石了都。我这谁也不绿啊！下大雨啊！都绿宝石吗？这是啥？这个是昨晚洗完下大雨的，变浓了啊，这都变色了。过来，上这边来，上这边这景多好啊！也不知道在一块好看不好看就走，就蹭蹭走。你说，再说你说你出来，你穿这么件衣服，你穿个新鲜的呀、亮堂的，照不照也好看呢？就站这照呗，这多好看呢！这竹子在水的呀，这就在这照呗。看见你二姨你3姨了吗？没有啊。又丢了！哎呦我的妈！找你俩找多半天，你又丢了。这一天丢800遍，我总丢东西，完了，这回跟住了，帽子丢了又。他俩就是这景区里的一道风景线，打扮的。实在看不下去了。